近年樓市調整，明星屋苑西貢清水灣奧朗錄得勁蝕個案。最新有三房套連儲物室單位以1508.8萬元連車位沽出，尺價12754元。原業主持貨7年，賬面蝕讓近720萬元，單位貶值逾30%，相等於半個三房套單位價值。世紀21營業董事廖振雄表示，上述成交單位為奧朗第10座高層 D 室，實用面積1183平方尺，屬三房套連儲物室間隔，單位望遠景。據悉，原業主開價1800萬元，單位放盤約半年，新近以1508.8萬元連車位沽出，減價291.2萬元或約16.2%。以最新成交價計，單位尺價12754元，屬市價水平。翻查資料，原業主於2018年2月以2228萬元一手購入上址及車位，持貨7年至今沽出，賬面淨蝕719.2萬元，單位期間跌價約32%。另外，奧朗年初至今共錄得19宗二手成交個案，盡數需蝕讓離場。蝕幅由12%至49%不等。翻查資料指，已屆現樓的奧朗，發展商一手出售期間，吸引不少明星藝人斥資買入，其中袁偉豪及張寶儀夫婦、商台 DJ 少爺占、歌手關智斌、TVB 視帝王浩信及周柏豪等均是奧朗業主。